来，老铁们看看啊，咱把这块肉搁里边给它炸上啊，瞅瞅老铁们，哎，看看啊，咱给它炸上啊，哎，来回翻了点个啊，咱们搁点佐料，咱开始给它炸啊，看看，给它咕嘟咕嘟咕嘟一个劲儿咕嘟啊，咱这边来，哎，搁点海菜啥，咱都给东西都搁好啊，哎，这边呢给它倒上，开始搁这边呢，哎呀，开始炖上啊，看看。哎，这豆腐咱给它切成块，往这里边一搁。哎，这块肉啊炸好了，咱给它捞出来。哎，捞出来把这个豆腐块搁里头，搁里边也给它炸开。哎，把这个东西咱那熟了、烀熟了，咱都捞出来啊，看看。啊，这做的是啥呀？做的当然肉一样的。啊，把这顶的牙签啊全部薅掉啊。哎，给这个这顶扎的牙签全部薅掉，一个不剩。哎，看看这家这牙签得干好几盒，是不是？哎，这回咱把这个肉啊，给它搁当家给它切开啊，咱都给切成块。哎，看看这家伙怎么样？哎，都给它切。别了啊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别切了手啊。哎，咱都给它切完了啊，往这样一搁，全搁到这盘子里头。看看这肉啊，炸出来看看啥样啊？这边俩呀也炸的差不多少了吧？哎，看看也倒到这顶上，搁这点那啥沥油。哎，都给它那沥油啊，都让它淌下去，坨。哎呀，完了，咱给这个也给它整上，给它抓着。来，咱开始啊，炒啊，炒差不多少了。哎，咱就开始往里边搁各种佐料，都给它加里头啊。哎，咱全部给它倒里，把所有的食材全部倒里，咱来开始和了啊。搁这小焖罐，哎，咱给它糊上啊。这样鸡蛋太多了吧，是不是？瞅瞅啊，哎，路过的叔叔阿姨呀，咱都看到这儿了，给个鼓励，给个支持吧，行不行？哎，咱录个视频也挺不容易的，只有啊你们的支持才能上热门。把右边这牌呀，不管是啥，咱都给它划拉划拉，行不行？谢谢所有的家人们，划拉完了，省得下次你再想看找不着我。谢谢家人们的支持啊！看看，哎，完事儿，看看有没有食欲，有没有想吃的？有想吃的赶紧来啊！鸡蛋怎么样？行不行？哎，看看一瞅啊就有食欲，特别好吃啊！再配点青菜，是不是？哎，今天就这地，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